打开尾门使用车尾帐，主电瓶亏电怎么办？不用去调仪表盘，解决方法超简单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个4舍5入，基本上等于不用钱的办法。您看啊，现在这个尾门是打开状态的，在这个仪表盘这边，它会显示你的尾门是开启的，它就会一直亮着这个屏幕。然后用这个穿在这个里边，它就会模拟这个尾门关上锁车的样子，就显示尾门关了，是主驾门没有关。要取的时候，就是正门的这个按键，哦，这儿哈，你看一摁，它就掉了。其实用螺丝刀或者是别的小工具也能解决这个问题。但是用这种吊环呢，你就可以把它当成一个挂点，挂个灯啊什么的，就很方便，一物多用了，是不是很简单？